大家，第一个我要感恩的就是我能够认识到这间公司这个产品。我跟大家讲，起先我认识这个产品的时候，他们告诉我这个黑小茴香种子在圣经有记载，我心里面第一个反应就是，哎呀，你们这些为了要做生意就跟我讲圣经，因为他们知道。领袖，我们常常在古今 office 一起见面的时候，我就看到他们，哇，好努力啊！每天都出去搬货、服务人，看到人的见证，然后一直大家互相见面，大家一起分享。我很感恩，就是今天我看到为什么今天在台上的每一个都这么成功，我在他们身上学到的就是一颗感恩的心。他们常常都很感恩，虽然我们很多时候都很忙，我们都不能像今天这样子，早上9点做到现在，每一个人都出去服务自己的朋友。可是今天当大家坐在一起的时候，我看到大家所分享的都是共同的一个点，都是要去服务更多的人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你们看今天早上跟今天整天的行程，只有我们这么少的人。是不是我们要更加的努力？你们看看后面，你们看看你左边右边的，是不是不够？给我们天宇一个掌声好不好？你可以看回说，哎呀，为什么今天这么少人来？你们在做的就是有心要做的，你们在做的就是有 mission， 就是你们有使命的，你们今天才会坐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相信。不是我们的团队，是我们大家一起的努力，把这个种子油去跟更多的人说，怎么帮助他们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高峰见 ，OK， 谢谢，谢谢。